一只绝望的小猫咪蜷缩在猫妈妈身旁，它不停地呼唤着猫妈妈，试图将死去的母亲唤醒。小猫咪的哀嚎声回荡在空荡荡的巷子里，可回应它的只有一具冰冷的尸体。这是一对可怜的流浪猫。几天前，猫妈妈突然死在了巷子里。小猫咪不知道死亡的含义，它以为母亲还活着，守在母亲身边不肯离去。小猫咪每天都会从外面叼来一些肉，放在猫妈妈身边，呼唤母亲起来吃饭。见母亲没有起来，小猫就安静地靠在母亲身上，替母亲梳理毛发，用体温来温暖着母亲冰冷的躯体。附近的居民陆续发现了这只可怜的小猫，他们想给予小猫帮助，可小猫就是不愿意让任何人接近它们。无奈，一些好心人只能暗中帮助小猫，每天给它送吃的。令居民没有想到的是，小猫咪从不吃这些食物，而是将食物全部叼到了母亲身边，留给母亲吃。小猫逐渐消瘦，摄影小哥为了搞清楚小猫有没有吃东西，他连续跟拍了1天1夜。这一拍让所有人彻底泪奔。他发现小猫饿了就吃树根，渴了就喝一些脏水，从不吃留给母亲的食物。小猫的健康状态每况愈下，无奈居民们只好叫来了兽医，强行将小猫带去治疗。为了不让小猫感到害怕，兽医也将猫妈妈的尸体带回了宠物医院。在医院里，兽医对猫妈妈进行尸检，经过检查，他们发现猫妈妈死亡的原因，她的肚子里充满了塑料和袋子，而正是这些东西导致了她的死亡。在小猫的检查过程中，兽医也同样发现了一些奇怪的东西，它的胃里满是泥土和石头，情况也不容乐观。兽医们决定将小猫留在医院里治疗，他们将小猫送到猫妈妈身边，给她见母亲最后一面。小猫努力接近她的妈妈，靠在母亲身上，和她做最后的告别。直到最后，工作人员将小猫抱走时，他的目光也没有从母亲身上移开。没有了母亲的陪伴，小猫咪在医院里瑟瑟发抖，它环顾着周遭世界，仿佛想要找到那个熟悉的身影。或许母亲的死对它来说太过于突然，它很难接受。最后，希望小猫在经历痛苦离别后，能早日走出阴霾，找到快乐。